大家好，我是静。今天我们用苹果和燕麦来做 muffin。 我们都知道燕麦是低热量、高纤维、高蛋白的食品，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，所以许多减肥的餐都加入了麦片。我们今天做的这个燕麦 muffin 不仅健康有营养，而且还很好吃呢。制作也很简单，我们开始吧。首先我们把 muffin 盘刷油防粘，我今天用的是椰子油，因为比较香。你可以用黄油，或者是直接买来喷雾防粘的那种油都可以。1.5 杯的燕麦片放入大碗中，加入半小勺泡打粉、半小勺肉桂粉、一点点盐、一勺半红糖，所有这些材料搅拌混合在一起。打入一个鸡蛋，加入半杯牛奶，搅碎鸡蛋和其他材料混合。一个中等大小的苹果洗净切成小丁儿。我没有削皮，因为我觉得带皮的烤出来颜色好，口感也好。如果你过不了心里这一关，那你就削皮吧，那也没问题。切好后加入到麦片中，再加入1/3杯的蔓越莓干，你可以用葡萄干或者其他你喜欢的果干。再加入1/4杯洗干净的核桃仁。所有的材料搅拌均匀，混合在一起。混合好后就可以装盘了。我今天做的是6个麻粉的量，如果你想多做，可以翻倍做12个。混合好的燕麦苹果分别放入6个麻粉盘中。光看这些材料，你就知道烤出来有多好吃了。180度烤25到30分钟，烤至表面金黄就可以了。刚出炉的麻粉还能闻到一种淡淡的椰子香味儿。出炉的麻粉把它移至烤架上，因为之前抹了油，所以特别好脱模，一点都不粘。温热的时候吃口感最好。这款麻粉放糖很少，我认为甜度刚刚好，如果你喜欢吃甜一点的，可以多加一些红糖。烤过的苹果微微酸甜，加上蔓越莓干和核桃仁，特别好吃。一次可以多做一些，放入保鲜盒，存入冰箱，吃的时候再稍微烤一下就可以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您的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就请订阅吧，我们下次再见。